请收看维新世界千年一点通，乾宫八卦乾为天，天风勾天山遁天地平，风地观山地过，破地惊破天大有，对宫八卦对为泽，泽水坤泽地摧泽山险，水山间地山前，雷山小国雷泽鬼魅，离宫八卦离为火，火山绿火风冰火水为金，山水蒙风水缓，天水凶天火同人，真宫八卦真为雷，雷地雨雷水险，雷风恩地风生水风惊，则风大过则雷碎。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您收看千年一点通节目，我是元芳。在维新圣教易经大学的全民终身学习体制上呢，从民国83年开始，我们的师父平原禅师举办了第一届易经心法的研究班，到了现今有多元化的学习体制，也有很多年轻的学子来一起学习我们的中华文化道统易经风水。那今天呢，我们来到维新圣教的中山道场，来这边有非常多的年轻学子，一起来听听他们的学习状况以及正道案例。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们今天来到维新圣教中山道场，采访到两位年轻的正奇班学员。首先我们要介绍的是依婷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山道场第27届的同学，我叫陈依婷。然后另外一位是我们的昭翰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山道场第正奇班第27届的学员，我叫邱昭翰。大家好，首先呢要恭喜两位，两位的同修是新婚夫妇，对不对？对，恭喜你们。谢谢谢谢。在今年1月份的时候完婚。 对， 对，然后还没有拍婚纱哈。对对，再补再补，疫情的关系。是，那也很好奇，其实在中山道场呢，一进来的氛围感觉就是哇，很年轻，很多年轻的学员在这边。那也会很好奇，我们的年轻学员最当初是怎么跟我们维新圣教结缘的？最当初是谁？昭翰。当初是我。 对， 对，那我是透过我大学同学蒋克宇同学，他是正奇班第26届，他介绍我的。但这个是有一个故事的，是就是来跟大家讲一下。OK， 就是这应该在2015到2018年，那时候我是在海外工作，对，然后就是每两个月会回台湾休假一周。嗯，那其实他，我跟蒋同学是很好的同学啊，我就会找他一起出门这样子，去吃个饭、喝咖啡之类的，就以往的生活交流。但他有时候过程中就会说，哎、欸，那个你等我一下，就是我要去松江路，某一个地方交一个资料这样子。然后我就很好奇，神神秘秘的吗？对，就神神秘秘，这个牛皮纸袋，然后里面感觉像很多黄色的纸，我就很好奇说，哎、欸，请问一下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说啊，你不要问，你不要问，你不要问。但我每次，其实我每次好几次回台湾休假，跟他处理，他都会经过那个松江路的地方，也就是当时的中山教室，对，但我就不知道。是。但等我2018年回台湾之后，因为工作上有遇到一些状况、一些挫折，对，那就跟他就说，哎、欸，其实我那个黄色纸袋就是维新圣教的文书这样子。然后就是因为当时他也是在可能初级班或是正奇班刚开始，就是还没有悟到一些，就是才刚进来没多久、对，那他没有分享给我这些，但他正道时候他就想说，哎、欸。这样你工作上遇到一些挫折的话，就想请你，就是请我一起来参与修行，这样来接法，这样对，怎么这么可爱呢？神神秘秘带着一叠的我们的文书，然后去教室找文书嘛。对，但他都没有跟我讲。那之后是怎样的一个情况？是邀请你一起来正奇初级班接法吗？而且还带着依婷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我跟他一起来上课。那时候就在入中门之前，我们就已经在交往，只是说，对，当时我就是工作上遇到一些挫折，
是，所以说比较不如意，所以他就是想邀请我们一起来休息。在每一个师兄师姐呢，跟我们宗门一起结缘，都有一段故事。我觉得这个故事还蛮有趣的。然后到了现在，就是这段时间已经跟宗门结缘大概3年的时间了嘛，三对，四年的时三四间。年时间，对。对，在这段时间呢，不知道说你们在接了我们维新圣教的法脉之后的心境上的改变，对于你们的生活或工作上，你有怎样的一个心情？一起。心境上的改变是有的，会变得比较平静，然后不会乱想一些乱七八糟的事情，然后给自己找麻烦，这样子就比较安心呐、会觉得比较安心。是，张翰也是。对，也是心情上变得比较平静，因为以前自己以前就是好浮啦，所以就是生活就是比较花天酒地这样子，哎呦，老实在说，节目这样讲，是不是不好意思？老婆都在旁边了，我们没对，关那系，时我候知面，道。但是就是来修行之后，发现我整个生活作息上有很大的改变，然后我的身体也慢慢的变好了。现在很好奇身体的部分，身体健康这件事情，您说有一个非常特别的正道案例要跟大家分享。哦，就是我的，之前罹患皮蛇，有时候是带状疱疹，就是2020年吧，对，那时候有一次就是跟朋友去爬山，然后回来之后过了2个礼拜，就得了带状疱疹，就是我的小腿这边有一些红的疹子，然后去给皮肤科诊断之后，确定是带状疱疹，这个很那麻烦，对不对，然对？后讲同修就是有分享给我的那个同学嘛，他说哦，这个他看过那个师傅的节目，是好像是灵性病了，我建议去找老师问一下，然后就找老师，老师就说那你就占一支卦，就是卦象如何这样，那卦象就是官鬼成蛇，就2只官鬼，那确定就是带状疱疹，然后就问老师那怎么办？因为我那时候看皮肤擦药也没什么起色这样子，然后他就说你宗门就有一个仪轨啊，就是送飞蛇的仪轨，就在住家的西方，就是申时下午3点到5点去开始这个仪轨，要准备一些就是土地公经、四方经，对，谷子之类的，是。就三，然后但是其实我家住台北市区，其实在台北市区来说，化经与财帛好像是被政府有在就燃烧进的部分。对。所以我就是往住家西方嘛，对，就找到就是，唯一比较空旷的地方是河滨公园，大家河滨公园，对，因为，就对，那就是决定就去那边画了，那是。画进草，但是过程中就是在这之前，我就诵天德经，我想说就是祈求画那仪轨的过程顺利圆满无碍啊。对，然后3点到5点，然后蒋同学是很热心的，就是我就跟你去，我帮你把风这样子，有什么状况然后跟你讲，对，然后就是反正到3点到5点，我就是开始进行这仪轨，其实过程中是其实大家河滨公园很多人在慢跑，对，下对，午的然时后段应该是对，非下常午多三点人到运动。对，在慢跑，然后但是其实也。我就是坚持我自己的初心，我就是要把我的肺色给圆满嘛。对，那就顺利的进行。不是很多人在看你吗？对，就是中途很多人在看我，对，但然后。是也没有说被检举，因为其实在那边应有该人对在。他指指点点，当下。那但是还是赶快完成这一段的仪轨，对，对不就赶对？快完成。那完成之后，其实隔天我的带状疱疹的皮疹就慢慢脱皮了，就开始结痂就破皮了，已对经状况好很多。对，哦，所以在这一段过程呢，其实是用一些宗教的法仪呢，来化解圆满一些医学上不可思议、无法解决的事情。那因为在台北市的一个环境情况，所以需要我们的同修呢，好好的来用智慧来解决。那在这边呢，也想要问我们一体呢，就是一体，你一开始上课跟着
先生一起啊，当时的男朋友一起来上课，到现在感觉说一切都好像都没什么大问题嘛，对不对？对啊。那除此之外呢，在上次有刚刚法师有提到说，在家里的布置上面，布置上面哦，嗯，我因为我一刚开始是租房子，在外面租房子，然后刚好我房间的床是直接厕所门冲床，然后导致我一整年都在生病，就是那种各种不舒服，然后咳半年一年都不好的那种咳。是这两年的事情吗？去前年吧，前年，因为后来我搬走了，觉得太可怕了，就搬走了。后来是真的改善很多。那时候家房间状况是怎么样？那有做一些基本的调整吗？依照我们的风水法则，因为房东的房子我也不方便去动它什么，我只能暂时先用一个斗柜，就是先挡在我旁边，然后减缓那个状况这样子。师父有开示，风水呢其实就是环境学。那我们住宅的环境呢？哎，我们睡觉的时候，其实身体是在接收很多能量的。所以如果在厕所门口旁边，这是晦气，很直接，100%吸收。对。所以我们那时候法师也到了租的地方来帮你调整了一下，然后调整完之后，应该是很明显的身体得到改善。咳嗽的那一段啊，因为本来是感觉好像咳到肺，我都要快咳出来了。感觉依婷现在想到那一段就很无力的感觉。所以那个风水是真的很印证。印证的方式就是在我们的身上，是会讲话的，会印证在我们身上来做一个示现。那像张翰呢？张翰，你在我们现在从初级班到正级班，现在这段时间，你有其他的故事可以跟大家分享吗？就是找工作的故事。就是那时候刚入中门的时候，也刚好在找工作。那有透过老师有教我透过卜卦的方式去看工作之吉凶嘛。那其中有一支卦非常有印象，就是我那支卦，就是给老师看，老师有说这个根基不稳定，不一定在台湾。对，但当时因为我才刚进入初级班，我就觉得真的是这样子嘛。结果过了五天之后，对方公司的 HR 打电话过来说，不好意思，我们在台湾的计划生变的，就是我们协理想要问你说，想不想去大陆常住这样子。那我顿时就是鸡皮疙瘩起来，这样子，我就觉得非常神奇。法师说解的卦是完全印证在你身上了。对，所以当下你应该没有说要答应去大陆吧？没有，没有，当下我就拒绝了。对，就在找其他的工作。对，在工作上面，我觉得在现在我们年轻人也是刚开始创业，开始步入到社会的阶段，其实在任何一点风险失败上呢，也都是非常要注意的，尤其在找工作上面，我相信感觉那个昭翰，您有很多的方法都跟老师请教，对不对？有，甚至是当时工作的性质，所以一开始原本是做屏保，就是科技业屏保相关的，但老师建议是我找那个专案管理方面的，可能看了我的命卦，就建议我找专案管理方面的。那换了这个性质的工作之后，确实我的薪水也大幅提升，这样子。是，这真是对我们年轻人是很直接、很棒的一个建议。而且圆寂法师的授课方式也都是很风趣、很幽默。有没有让你印象深刻的？就是老师讲话，他上课的方式会比较浅显易懂，然后都用很生动、很幽默的方式让我们很快就可以知道他想要表达的意思。是，而且呢，师父所传的妙法呢，由王禅老祖师尊天人合一传承下来的很多的一个妙法，口传心授，传承到法师身上、讲师身上，传承到我们各个学员的身上，到现在我们来接法。
在我们当法工上面，其实在总本山前三千佛寺，在水陆法会啊、弥陀法会啊，也常常看到我们中山道场的学员，一群很年轻的学员一起来服务，对不对？对，你们两位都有一起吗？我们几乎每次都有参加，就是自从我们进入初级班上课之后，我们几乎都会参加。嗯，然后我们也是，就是去了之后才知道说，哇，原来有那么多捕捉，觉得很神奇。然后也是那时候参加转法轮，才知道说那个桌上一包一包的东西，原来是这样子，大家分工合作去把它包装出来的，去分类出来。对对对，然后就是大家一起合作，这样子去把这件事情完成圆满。在今年的水陆法会，我有看到我们中山道场的学员，每一位呢穿着背心，在我们的那个停车场内转法轮，一包一包的将我们的贡品分类好，然后堆叠好。然后在接下来还有捕捉的部分，也都是你们也都一起有来协助，对不对？有，以前也有参加过白捕捉，这一次今年我们是第二次。第一次是转法轮，然后法务的第二次我记得是就是白捕捉。那在这样的一个法会过程中，你们有没有学到什么？学到一些比较细节的部分，譬如说，摆谱做的时候，就是每一个贡品相对的位置，还有说就是最后就是插香的时候，那个香的方向要往外插，这样才接得到。对，因为那都是细节部分，我们以前都是看人家摆，也不晓得，就看看就过了。对，然后原来知道那个都是有一些意思存在。而且在捕捉的贡品上面呢，也是很大的学问哦。之前在以往千佛寺在办法会的时候，捕捉上面是准备茶包、咖啡包，但是呢，就有一次师父就回头来跟我们捕捉大队的队长来开示说，啊，那一模醉没有水可以泡哦。也有很多等等的很多在法工服务上会得到的法，很有趣。那除此之外，就是在我们中山道场，其实每次假日都好多人在这里哦。为什么？大家是有时候会来当法工啊，然后就是有时看有什，大家也是看有什么需要帮忙，就是自己找事情做。而且教室里面很多同修一起自动就开始准备七宝嘛。对对，那最近也是在折莲花，是众缘普渡的莲花。每周六一整天，大家都会在这边来做服务集合。对，就是我们那时候要做七宝的时候，那时候因为需要很多人力，然后大家会很密集的，反正自己有空档的时候就会过来。是，然后我第一次来中山道场的时候，觉得哦，好惊讶哦，大家都非常认真在帮忙分装我们的七宝，然后可以提供大家来回去结缘来使用。那最近开始是因为普渡的关系开始折莲花。对，是。那在新婚夫妇呢，我们会有很多事情要准备，还有我们在房子的部分，房子的选择对我们来讲也非常重要。昭翰，你这边是怎么安排呢？就是因为他当初在就是租房子的时候身体不太好，然后虽然说五斗柜有稍微缓和身体的状况，但我觉得我们还是要找个房子，因为毕竟我们以后就是要朝向夫妻的来准备了。对，然后在找房子过程中，我们沾了无数字的卦，因为其实老师有说，就是找房子的话，就是占卦是占平安嘛，然后财运之吉凶，以及健康之吉凶。对，那占了，我想应该占了超过100间房子的卦。对，那真的就是好房子真的是很不容易的找，那就是最后有占到一只就是平安的。是，你那时候怎么？是以区域去找，还是说以住家范围？两，其实都有哎，因为当然也要考量到价格。然后那时候就是
因为刚好是在从化区有看房子，然后也符合我们自己原本的需求，然后再下去占它其他的条件，例如说，我们大概要花多少可以买得到这间房子之类的。预算上对面。对对，这只是举例，然后还有说，占这间的住起来的平安的吉凶啊，然后占这间的财运，还有这间的地理环境之类的这样子。所以这中间过程有100多间的房子在做筛选，都是由昭汉来我们还有我，就是蒋同修有帮忙，蒋 同学，会帮忙占很卦，因为给真的太力，多了。蒋同学很好蒋同哎，修很好，都真一的。直帮忙护持着到现在这段过程。对对。我自己呢，在买房子，在找房子的时候，也有一个正道案例，其实就是那时候占卦完之后，解卦后说，这间房子地下是什么？感觉不稳，才发现那间房子的地下下面那一层是游泳池，果然是很不稳的，从卦象上都寥寥分明。所以虽然是内部环境是很喜欢，然后金呢也觉得是可以的，但是整个的安全性以及就是整个的风水性是不如法的，所以在这些卦象我们都可以看得出来。所以目前已经都安定了，都已对，经买那好老了。师也有来家里看过，就是整个摆设啊，对，有帮忙调整过。那住起来确实，因为我之前住的房子就跟父母住，其实我的房间其实是背起的，怎么说呢？可以跟就大是开家门的方向跟。大门那大门的方向跟我房间的方向的开门方向是一百一八百八十，十度的是。对向，对，所以那时候就是感觉是越睡越累，就是每虽然说睡很久，但是每天起床就是睡眠的品质上是不睡是得很很好，安稳。对对，那像搬进新的房子之后，这个部分有大幅的改善，对，哇，真是太好了！恭喜两位新婚，谢谢谢。新婚的时候运气是最旺的，期待你们接下来的婚纱啊，一定要跟我们大家一起分享一哦。定会的。那其实，在道场里面呢，看到年轻的同修学员一起来上课，一起来接法，也是感觉到青春洋溢，非常开心。那节目最后邀请两位呢，来跟电视机前面观众朋友来鼓励大家一起来学易经，一起来接法，一听。非常，其实非常鼓励，就是从年轻的时候就开始学易经，如果可以的话，你从年轻学会。会减少那个人生失败的机会。这个，因为一辈子不长，你减少失败的机会的话，会比较顺遂啊。我觉得，所以我非常鼓励，从年轻就开始学是这样。大家赶快来接法，早一点来接法，是不是？对。那张翰。我觉得加入宗门，我觉得有易经、风水跟宗教嘛，那。我觉得就是，我虽然是有易经风水，但是宗教来说，诵经念佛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，对于我们整个心灵的层面会有所提升。对，那当你诵经诵多的话，你卜的卦也是会很准的。对，那我觉得好处就是，像刚才老婆所说的，就是减少人生失败的机会。那我们也谢谢今天呢，我们的疫情跟召唤来到节目现场，谢谢。谢谢。那也谢谢电视机前面观众朋友收看，我们下一次同一时间请继续收看。我们祝福大家福慧增长，阖家平安，阿弥陀佛。